韩国瑜日前在保安宫内坐着，让中医师帮他按摩，因为他又累压力又大，造成肩颈酸痛。纯按摩调一下，而且他摸我的脉，觉得我太疲倦了，帮我调一下。韩国瑜真的是压力太大了，大到从选举完到现在都快1个月了，咳嗽的症状一直没有好。要跟大家报告，我第一天晚上呢就睡在这个思泉果菜市场。 特别跟大家报告一下，韩国瑜开直播跟网友互动，不到10秒钟就出现了2次激烈咳嗽，而且肩颈酸痛和咳嗽不只是身体发出的警讯，也有可能是压力所造成。一张票投给韩国瑜，这代表什么？这代表一份期待，期待韩国瑜能够把高雄市长做好。所以我想到这一点，我心里面的压力就很巨大。 韩国瑜自己都说，背负选民的期待，压力真的非常的大，眼看就要就职，压力势必达到巅峰。心理咨商师给了一些建议，试着也可以去厘清说，我现在其实，我大部分的时间是在扮演一个角色，但是跳脱这个角色，其实我还是我自己。那如果也可以渐渐的在这个角色跟自己中做出一个区隔，就可以比较不要把那个角色的压力也带到自己的 这个日常的生活之中，规律运动和调配休息时间都能释放压力，而且要适度跟自己的角色做切割，保有自己的生活和兴趣，压力得到适当的疏解，才有好的心情跟健康为高雄市民来服务。记者张昭鹏、王一仲台北报道。